回顾2022年，无人装备迅速崛起则是另一个亮点。智能化、无人化装备正在全域形成多为一体新质战斗力。这款两栖无人战车呢，从外形来看呢，它采用了船体的设计，但是呢，和传统的两栖战车不同的是，它的首部设计更加的流畅，这就极大减小了阻力，同时能够提升它的海上航行速度和在高海况条件下的航行能力。电动牦牛是我国自主研制的世界上体型最大、载重能力最高、越野能力最强的电驱动四足仿生机器人，装载160公斤物资也能够健步如飞，奔跑速度最快可达到10千米每小时，堪称现代版牧牛流马。除了无人战车、仿生机器人这样的陆上猛虎，更有无人舰艇化身海上蛟龙，悄无声息就能掀起滔天巨浪。2022年6月，中国首艘全国产化的百吨级无人艇首次海上自主航行试验，它集远海巡航、智能化、隐身及无人驾驶和自主航行于一身，为人民海军未来发展方向打开了新的可能性。而在蓝天之上，还有一批新质新锐无人机，这些无声战友能执行多种作战任务，抢占智能化战场上的战略制高点，成为新一代的战场利剑。从它的外形我们可以看到，飞鸿97A 无人机应当是具备隐身功能的，这就意味着在未来战场它可以和有人隐身战机协同作战。作为一款高空高速长航时的无人机 ，WG700 采用了高可靠性、高性能的涡扇发动机，彻底解决了国产无人机心脏病的难题。它可以在高空高速的飞行状态下连续工作15个小时以上。在翼龙一无人机以及它身后的翼龙二无人机面前呢，都摆放了各类的弹药，包括空地导弹、空空导弹、精确制导炸弹等等。那么这样的挂载能力和武器配置呢，表明现在的无人机家族已经发展到了一个火力非常强悍的水平。回顾去年无人武器装备的发展，呈现出了多位一体的布局，像水下的无人潜航器、水面的无人舰艇、陆上的无人车、空中的无人机，也说明呢，无人装备在智能网络的连接下正在快速形成作战能力。未来一年，无人装备有可能会出现联合作战，在不同作战空间内独立发展，但如果把不同武器装备进行联合作战，形成无加无组合，这样呢，它的方式将会出现颠覆性的变化。无人装备的协同将是2023年无人装备发展的重点。另外呢，无人装备的组合作战更值得关注。那么今后不同作战空间范围内的无人平台将会呈现出水面狼群、空中蜂群这种打击方式。如果从不同方向发动攻击，将会让防御方防不胜防。所以这种打击行动需要无人装备之间的相互连通，需要智能化的程序进行处理。所以无人装备在2023年还会有更多的期待。